哈利波特 at Miniso， 简直是哈利波特迷的小天堂。除了玩偶，还有好多其他商品。选择圣诞礼物的地方就定了。盲盒包包、水瓶应有尽有。大家购物愉快。Janus Wong 巧克力，购买了热红酒口味，还有山核桃派口味。里头的包装是这样子。来试试热红酒口味，让我想起在欧洲圣诞集市所喝的热红酒，两个口味都不太甜。你会选择哪个口味来试呢？韩国健康小零食，紫薯片，酥脆可口，也带有紫薯味。蜂蜜红薯片，综合了红薯和蜂蜜的甜味。你想试试哪个无罪恶感的口味呢？维他精送绒毛抱枕，仅限于府上专送客户。